本君上梁不正下梁歪，果然是上梁不正下梁歪。小女子姓白，名叫漂亮。故乡门第，你还会去白漂亮？我记住你，脸发青，白漂亮，白漂亮。这位是颜淡，不跟女孩子打交道，都如此不照怜香惜玉。姜丝和醋，这样吃多了也会上身。亲近也有尺度问题，若误会。你负不了责。说到尺度问题，那我们之间这过于亲密的尺度问题，是不是要好好解决一下？过早。小子，咱俩到底有什么深仇大恨呀？要如此虐待我？你不用跟我说这么多。从现在开始，限你在我十步之内不能离开我的视线。我喝了。我来。你不会是假戏真做？咱喜欢上我了吧？我也不可能会喜欢。告辞。你不是说放我走吗？先前的说辞便不作数了。你这个小人嘴硬，我凌霄派绝不允许有私放小妖、罔顾正义之举。你捉了那么多妖，为何偏偏放过这一只？够难的。那小妖本性善良，曾救我于危难之际，唐州敢以性命保证，此妖以后绝无害人之心。弟子违背门规，甘愿领罚。掌门，请您手下留情。走，走啊！一命就脱身，还眼巴巴地往牢笼内跳，果然是一只讲义气的好妖。法环在手，约束于心，从此断情绝案，了却红尘。